嗨，大家好，我是坦平叔，今天是2026年1月19号。这一期咱们继续聊聊恒大清盘，聊聊中国的房地产。咱们先看房企的消息。根据天眼查天眼风险信息显示近日万科 A 长沙市万科企业有限公司新增一则被执行人信息，执行标的10.8亿余元，执行法院为湖南省长沙市中级人民法院。这个不奇怪啊，自从万科传出暴雷，对吧？也就是他的大股东深圳地铁不再救他的时候，这个债权人就坐不住了。我那个时候就说了这个债权人肯定要上手该起诉的起诉，该查封的查封。你动作慢了，对吧？你吃亏。这个时候大家也别讲究了。所以说这边万科是在跟公开债的那些，对吧？债权人跟境外债的债权人在谈这个债务重组，那边供应商这些债权人可不管了，对吧？赶紧上手吧，对吧？拿点是什么是什么，能抢一点是一点。所以就冲这个你也知道万科它怎么救这是万科近2年多来首次被执行。2023年5月其被执行3393元，执行法院为西安市未央区人民法院。此外，万科还存在14条股权冻结信息，其中2025年12月30日和12月17日分别被冻结2.5亿元和5.7亿元，也就是接下来万科就要诉讼缠身。还有一个就是绿地地产，根据媒体报道天眼查天眼风险信息显示，近日绿地地产集团有限公司新增一则股权冻结信息，股权所在企业为绿地控股集团杭州东城房地产开发有限公司，冻结股权37.1亿元人民币，冻结期限为3年，执行法院为江苏省苏州市中级人民法院。总之开发商的日子是越来越难过开发商的日子为什么越来越难过呢？我们通过统计局今天公布的房地产的数据也能看到这个开发商目前是什么个情况，面临着什么样一个环境。财联社1月19日电，国家统计局数据显示，2025年12月70个大中城市商品住宅销售价格环比总体下降，同比降幅扩大。这个可不是谁唱空这个我看网上老有人留言说唱空房地产，对吧？你自己好好看看这是国家统计局公布的数字，就是这么说的环比价格是在下降，同比降幅还扩大，也就是加速下降，没毛病吧？12月份一线城市新建商品住宅销售价格环比下降 0.3%， 降幅比上月收窄 0.1个百分点，其中上海上涨 0.2%， 北京、广州和深圳分别下降 0.4%、0.6% 和 0.5%。二线城市新建商品住宅销售价格环比下降 0.4%， 降幅扩大 0.1个百分点。三线城市新建商品住宅销售价格环比下降 0.4%， 降幅与上月相同。12月份一线城市二手住宅销售价格环比下降 0.9%， 降幅比上月收窄 0.2个百分点，其中北京、上海、广州和深圳分别下降 1.3%、0.6%、1.0% 和 0.8%。二三线城市二手住宅销售价格环比均下降 0.7%， 降幅均扩大 0.1个百分点。简单点说就是12月份二三线城市二手住宅是加速下跌，没毛病降幅扩大。然后一线城市新房二手房环比降幅略有收窄，这个可是统计局给出的数字。总体上70个大中城市环比房价在下跌，同比不仅下跌，降幅还扩大。这是房价当然了，这个上海一枝独秀。数据显示2025年12月一线城市这个上海新房价格环比上涨 0.2%， 成为单月一线城市中唯一一个新房价格上涨城市。上海二手房价格环比下降 0.6%， 降幅较上月有所收窄，月度降幅与深圳持平，表现好于其他2个一线城市。你看看，就是上海它这个独特现象是一个奇葩，就是新房价格还在涨，但是二手房在跌，新房叫一骑绝尘，这个你很难解释因为新房一买之后你再卖不就是二手房吗？那新房涨到比如说10万一平米，但是你二手房的降得非常快，你把新房一买，你再卖的时候不就是二手房了吗？它降得很厉害，但是新房它也在涨，这个恐怕就是统计的功劳2025年12月份房价处在一个加速下跌的过程，这个咱们在节目里面一直说，为什么加速下跌？那就是买的人少大家都在观望。为什么观望？对吧？这里面原因比较复杂一个是恐怕有人还觉得房价高，收入低，对吧？这工作没有保障，收入没有保障，所以这个买房这个事
就放下来了，等等再看。第二个呢，就是现在不就传言吗？这个买房按揭贷款有贴息政策，那人家就等你这个贴息政策，你贴息政策不出，人家就不买，先等啊，这个也是原因之一啊。关于这个二手房啊，财新网他有一篇报道，他是这么说的，他说二手房以价换量成大势，多地中介试图以压价撮合交易，也就是财新网认为这二手房价格恐怕还要下降，因为它这个成交都是以价换量嘛，就是降价促成交，然后这些中介啊都去压这个卖家以促成交易。财新网这么说的啊，他说2025年以来，热点城市二手房成交量逐渐企稳，以价换量成为市场大势。中介机构深圳乐友家营销总裁贺林在日前举行的一场发布会上提到，部分房产经纪试图通过大幅压低业主报价的方式促进成交，一些压价行为已经演变成系统性但且有组织的动作，有的中介甚至未与业主沟通，擅自调低二手房挂牌价。据财新了解，2026年1月初，国内规模最大的房产经纪平台贝壳位于杭州的一个一线运营部门，鼓励旗下房地产经纪人员对内部评分超过8分的房源进行议价，如果经纪人员能够成功说服业主将报价下降超过 5%， 即可获得奖励。在贝壳内部系统中，评分超过8分的挂牌房源属于优质房源，这类房源相对容易成交。一名知情人士说上述政策落地不到7天就遭叫停。贝壳在内部通知中强调，该公司对此次事件零容忍，对杭州违规行为从严进行处罚。贝壳还重申，全平台要继续坚持中性市场观，严格遵守3必做6禁止。3必做6禁止是贝壳在2025年针对全国范围全平台人员主动酝酿发起的一次行为规范行动，意在严禁主观引导或强迫买卖双方降价或抬价。截至2026年1月16日，贝壳平台上已有超过8万名房产经纪人、店东以及平台员工主动签署3必做6禁止自律行动承诺书，这些都是做样子啊。形式主义啊，二手房交易的业主为小业主、中介机构及购房者，每个业主实际情况不同，二手房挂牌价存在较大差异。国内二手房交易向来实行双边委托规则，即购房者和业主同时聘请同一中介，由中介撮合双方交易。中介方通常需要平衡双方利益。当楼市进入买方市场，部分中介惯用话术制造焦虑，引导业主大幅降低报价售房。一名新近准备换房的深圳业主告诉财新，代理经纪人一直强调，如果按照当下报价，房子成交周期至少需要180天，且售出可能性仅50%左右。经纪人还称，报价必须下调至大幅低于周边售价，否则房产无法卖出。我不反对降价，但经纪人应该以真实市场逻辑向我合理评估这套挂牌房源的价格及降幅。这名业主说这也不能怪房产中介，因为买房的人少啊，卖房的人多，这不就这么个事吗？你不降价，那谁能看你房子呢？中介机构要把定价权交还市场，这个说的比较轻松啊。你如果把定价权交给业主的话，那也就是说中介他不知道该不该把这个唯一的仅存的这么一个购房者推荐给你。不说了吗？好不容易有一个买房的，那面对那么多房源，人家中介选谁呢？他当然选那些自己报价就低的。你如果报价高，那中介找你不是耽误时间，而且最主要的是容易把那个买家给吓跑了。因为买家不是说必须找这个中介买啊，人家可以找别的中介啊。这就是买方市场的特征啊。这个时候你在这叫穷有什么用啊？你想以前房地产火的时候，烈火喷油时代，那是卖方市场，对吧？买房的多，卖房的房东少，所以那房东很紧俏，那都是中介打压买房的人，说你再出点钱，你再加5万，你再加10万，对吧？那叫卖方市场。所以说现在是买方市场，你怎么要求这些中介都没用，对吧？他都可以表面上遵守这些规定，他下面一定是他为了维护这么一个买房的，他肯定要打压那些房东。房地产市场于2021年3季度进入深度调整期，房价持续处于下跌通道，很多购房者对后市预期很差，入
入市意愿极低，即便是有意购房的客户，通常也会要求中介优先推荐价格跌势更为明显的房源。过去2年，房地产中介撮合二手房交易难度加大。贺林说，以深圳为例，据深圳乐友家研究中心统计，2025年全年深圳二手住宅网签量同比上涨 2%， 约 5.6万套，同期成交均价同比下跌 6.3%， 也就是你看成交量涨了一点，但是均价下跌 6.3%， 约 5.9万元每平米，那就是典型的是以价换量，你降价了才有成交嘛。深圳二手住宅成交均价最高点出现在2021年为8万元每平米，当前均价水平较历史最高峰下降了 26.3%。 在买方主导的市场格局下，深圳二手房溢价空间扩大。深圳乐友家研究中心提供的数据显示，客户整体溢价率由2025年初的 8.2% 上升至当年底的 11.2%， 成交周期随之拉长，当前普遍为256天，约为9个月。市场下行亦逼使中介机构下降佣金费率。贺林告诉财新，2025年深圳乐友家平均一单二手房交易的佣金费率大致为房源总价的 1.1%， 同比下调11个基点。也就是你这个中介也得让利。对于中介个体而言，压价明面上有利于在短期内促成交易并赚取佣金。贺林说，从中长期考虑，刻意压价行为导致资产价格不停下滑，对中介机构与业主均非好事。他分析称，房源总价下跌，中介实际收取的佣金就会继续减少。此外，单个小区因中介压价未能稳住成交价格，购房者基于买涨不买跌的心理，更不愿意出手，小区后续的二手房交易可能会陷入恶性循环。那这个纯粹就是叫抓不住葫芦怨冬瓜呀！你这房子卖不掉，你跟这个压价有什么关系啊？你不压价，好像这个你价格不降，好像买方就要买一样的，对吧？现在是买方市场，人家你不降价，人家买家不买，你中介如果不帮着砍价，那对吧？人家就不买啊，也不是非你不可。所以这些啊，本质还是想这个通过这个价格不透明，对吧？通过忽悠，想忽悠这些买方去买，这怎么可能呢？实际上这还是一种牛市思维，对吧？还是那种卖方市场那个思维在作怪。所以我早就说了啊，你这现在手上有房想卖的人，你不要抱着过去那个观点那种思路去卖房子。如果你想成交，你赶紧就报最低价，就这价格。全小区最低价，快速成交。如果你犹豫，对吧？咱们放过好多这个视频你就是犹豫，对吧？从2023年开始卖房，卖到2025年还没卖掉，结果那房子越卖越便宜，越卖越便宜，它总是降价不及时，对吧？这个时候就要认栽，一刀下去我说的是那些必须要卖的那有的人他说我这个挂着卖掉就卖，卖不掉反正我也无所谓，那倒无所谓。什么叫买方市场？我是亲身经历的。我以前在节目说过就是通州那个万达，那旁边不有2个写字楼吗？我本来要买好像是有个将近200平的吧，一个户型，我准备买的是办公的，但是那应该是2017年，我还记得。我有天下午跑到现场去10楼处看房子，看完之后就上去看了，我觉得非常不错，当时就定下来准备要买。因为当时好像是周六吧，因为那是写字楼嘛，周六好像是签不了合同，但是我明显能感受到那个销售他不积极。等到第二天周一我打电话给销售的时候，他说他们的房子不卖了，说他们公司政策变了，整个楼封了，不卖。不卖什么意思要涨价，那就是万达所以现在万达有今天那都是咎由自取，对吧？什么意思我不是说他不卖房子给我他咎由自取是说你看好的时候你也过好日子，对吧？那个烈火喷油年代你还不卖，对吧？你的房子你好日子也过，那现在过这个惨的日子，你那个写字楼卖不掉，你那个万达广场卖不掉，你也别埋怨，对吧？好日子的时候你在那儿乐，你苦日子你在这儿埋怨，那也不合适。房东也一样对吧？那烈火喷油的年代你都经历过，那房价人家业主跟着后面追涨价。过去卖房子那都是房东都不出面，都是电话联系，因为人家累，一天看好多人跑来看房，因为买房人多卖房人少，都是把钥匙给那个中介，然后那个中介带那个买房人看完这个，买房人觉得挺心动的，这房子好，学区房或者怎么着的，对吧？正合适，赶紧中介就给房东打电话，房东就问这个人怎么样，有没有诚意那中介说有这个一定会买的，怎么着的，说了半天，然后这时候这个房东他就会考虑是来见一面还是不见。有的房东一听这个算了，说你再找一个吧，中介
就说啊，他说你过来看看，这个价格还有的谈，什么意思啊？就还可以，你可以再涨点价。这时候房东悠哉悠哉的来了之后一看，好，本来啊报的是300万，他临时加305万，310万，很正常啊。哎，谈好了，他说我不好意思，这时候他电话一响啊，他一看是另外一个中介打来的，然后他马上就假装说，我没带房本，我回去拿房本，我回去拿身份证，我回去干这干那个，总之他要走啊，一会儿再签或者明天再签，人不着急啊，你留下那个买房的和中介在那儿凌乱，傻眼了。这房东一出门啊，一下楼电话就来了，别的中介打来的，告诉他啊，这个房子我一个客户看中了，320万再加10万，你说中介，你说那个房东会卖给谁啊？他当然要卖给那个人呢。结果一会儿这个看房的这个业主想明白了，对吧？这玩意接着涨价呀，马上这个中介对吧，就电话也打给这个房东说，我们也出价310万，你看看啊，那都是追着房东加钱呢。合着那个时候没人批评这些房东，这房东好日子过惯了。你现在房东追着人家降一降，你在这儿扯这些没用的，这不是市场经济吗？这不叫买方市场吗？好不容易等到这个买房的人当一回大爷，对吧？你就看不惯。而且这些买房的人，只要他一买了房，他也变成孙子了，因为他万一他要卖的话，他也这样求着别人降价，不一个道理吗？所以说啊，这个是市场行为，没有必要对吧？就是以价换量，降价，主动把房子降价卖出去，这都是市场行为。就像当年这个主动加价去买一样的，都是市场行为。统计局这个公布数字以后啊，有专家就说了啊，2025年房地产市场有4个积极信号，也就是虽然啊同比环比都在下跌，但是还有积极信号。那意思就是下跌跟下跌还不一样，那咱们这是高质量下跌。这个统计局19日公布的2025年中国经济成绩单，这个清华大学房地产研究中心主任当天在中新社国事直通车举行的2026年中国经济形势分析会上表示啊，他说从短周期看，2025年房地产市场整体呈现在波动中趋稳的态势。为什么叫波动中还趋稳呢？他说有4个积极信号值得关注。一是从2025年前11个月数据来看，新房市场和二手房市场合并后的销售规模明显趋稳，也就是量销售规模嘛，量稳了，甚至在部分主要城市中已出现同比小幅增长。二是不同城市内不同区域的分化进一步加大，一部分优质地块核心城市出现比较活跃的迹象。三是控量继续保持，政策端明确了对于供给控增量，有利于市场整体回暖。四是库存已出现一定程度的下降。总之啊，专家就是专家，反正从那一堆数据里面他找到了4个积极信号。但是积极信号是不是就是稳住了呢？它只是个信号啊，它并没有说马上就稳住了。那我们再说一说这个不积极的信号，对吧？就不祥之兆。什么不积极信号呢？还是统计局公布的啊，这个我看的是今日俄罗斯报道啊，这个够狠的。这个俄媒报道说，1月19日，中国国家统计局公布数据显示，2025年末全国人口包括31个省、自治区、直辖市和现役军人的人口，不包括居住在31个省、自治区、直辖市、港澳台居民和外籍人员。那我们一共是多少人呢？14亿489万人，比上年末以及比2024年末人口减少339万。也就是啊，2025年中国人口自然增长率为负的2.4%，人口是负增长啊。我们2025年整个人口下降了将近340万，全年出生人口792万，人口出生率为5.63%，死亡人口1131万人，人口死亡率为8.04%，所以人口自然增长率为负的2.4%，人口总量呈负增长态势。从中国人口性别构成来看，男性人口71685万人，女性人口68804万人，总人口性别比例是104.19，就是女性按100算啊，男性就是104.19。从年龄构成看，16岁至59岁人口85136万人，占全国人口比重60.6%。60.6，60岁以上人口32338万人，就是老龄化的嘛，老龄啊，占全国人口的23%。其中65岁及以上人口22365万人，占全国人口15.9%。首先一个，这是统计局的数字啊，我们2025年新增人口只有790万。我记得以前高峰期不都是1800万吗？什么2000万，这直接就是新生儿出生率，对吧？就腰斩了。这是第一个，你看看这个趋势，就是生孩子是越来越少，而这个死亡人口是在增加的。
而老龄化现在越来越这个趋势很明显。那这个房地产不就是对吧？你中期看金融政策嘛，看货币政策，长期是看人口啊。你这个人口支持这个房价涨吗？我们人口是负增长啊。现在房子这很多地方都已经过剩了，你比如说鹤岗对吧？很多地方房子是过剩，你现在人口还在下降，那你说这个房地产房价还要涨？这个显然它人口就不能支撑这个结论。当然了，部分城市对吧，部分这个地段就人口流入的城市对吧，那些人扎堆的那地段，那个房价说不定它能稳住，说不定还要涨。但是绝大部分那房价最终都是鹤岗没有人嘛。你说2025年出生的这个790万这小孩，首先第一个学区房概念他们就不管了，也就是学区房这个概念到他们那儿就基本上就是没有现在这么重要了啊。为什么呢？那我们现在今年啊大学毕业生是1270万。你这个等到18年以后啊，2025年出生这些小孩上大学，他全上大学还不够呢，你学校要砍掉一半，你招不满呢，对吧？那已经不是上大学的事了，对吧？你学校都招不满，那你说这些家长还会去玩命的搞那些学区房吗？所以学区房这概念就会塌下来，这个是肉眼可见的，对吧？这是未来10几年的事啊，实际上等不到那么久啊，就未来10年就能看到。第二个，再过这么20多年、25年，这帮孩子长大了要结婚，他人本来就少了，他结婚的那个时候恐怕结婚的人更少。现在年轻人思想不一样，那对结婚买房这种刚需又是少了一大截。所以说啊，你的房子值不值钱，是能升值还是还要降，完全取决于你房子在什么地方，对吧？如果你的房子在3、4线城市，那基本上就是叫稳中有降。但是3、4线城市它也不一样啊，你要在市中心，对吧？你要在那个什么核心地段，它降的就慢一点。但如果你在3、4线城市那个什么郊区边上，那基本上就只有住的功能，没有什么金融属性，到时候想卖的不一定卖得掉，没人买，对吧？你给他标个价格都没意义。那人口流入的城市呢，这说不定你房子啊还能卖得掉，哎，只是你说它涨还是跌，那也跟地段有关系，10有8九啊，它还是要往下走，因为总体上房子是过剩。联合国2025年12月预测咱们出生人口是871万，我记得咱们节目讲过，当时还有自媒体，它是通过什么计算啊？各种计算，是有人得出是25年咱们新生人口是在800万以下，我记得咱们说过吧？但是联合国他们统计啊，他们推算是在871万。但是现在你看啊，显然联合国又一次高估了咱们。实际上我们人口这个萎缩的趋势远远超过联合国的这个预估啊。我们再看这个城镇人口和这个乡村人口啊，这都是统计局给的数字啊，说城镇常住人口9亿5380万人，比上年末增加1030万人；乡村常住人口4亿5109万人，减少1369万人。你看啊，这个城市和农村都有死亡人口，都有新生儿出生，但同时还有大量的农村的人在进入城市，对吧？通过考大学，通过什么打工，反正他进入城市。所以你看，咱们总人口在下降，但是城市的人口还增加了1000万，所以农村的人口就下降更厉害，下降了1370万。那这样的话，就你被动的，你这个叫城镇化率就上去，也就是农村人口它自动减少了嘛。城镇人口占全国人口的比例为67.9%，比上年末提高0.9个百分点。城镇化率马上68了，你说上面还有空间吗？这个空间我觉得未必是那个农村人口往城里跑，接下来这个城镇化实际上是农村的人口的自然减少。减少的快，因为农村老年人多，而城里面对吧，年轻人多，这个很多农村的年轻人跑到城里去了，生孩子也在城里生。什么意思呢？也就是说，你接下来你不推城镇化，它的城镇化率自动在往上涨，就会出现这么个现象。实际上我们现在应该抛弃过去20年那种看待房地产的这种惯性思维，那种眼光来看待未来20年的这个房子，对吧？我们要用新的眼光看，新的眼光看就是年轻人他越来越不需要买，就形式啊。首先第一个就是租房是一样，因为到处房子是过剩，就房租都在下降嘛，就买房不是必须了，不是那种执念，这是第一个啊。第二个呢，人口流动，也就是现在年轻人他工作不稳定啊，今天在这个城市，明天跑那个城市去了，工作不稳定，他为什么在一个地方买房呢？他人随着工作走，对吧？即便你在这个城市找到工作了，没工作个1年或者2年，你就被裁了，那下一份工作在哪儿也不知道，所以他未必啊就在某个城市定居。未来工作越来越难找，这个再加上人工智能，对吧 ？AI 什么机器人，这个就让年轻人呢更加飘忽不定。那不像过去20年，对吧？你跑到北京待着，在北京找一个工作，大概率就在北京待着，要么在深圳待着。但现在已经不这种现象，对吧？它已经不允许了，你很难在深圳找一个工作的时候干5年、干8年，你顶多干个1年2年又得换，对吧？而且现在自由职业确实越来越多，对吧？与20年前比啊，你那种坐班，对吧？base在一个城市，这种本来要求就少了。
毕竟现在很多企业，大的企业不开始对吧，要居家办公了吗？你都不需要去公司。现在外包也越来越多，很多工作都是外包了。外包就是对吧？你这一活完了，你去哪儿外包，谁也不知道。所以说，就这些这个环境啊，就业形势啊发生变化，对我们这个居住的这种要求啊，也在潜移默化的发生变化。所以我们现在还在讨论说每个人必须要买套房的时候，实际上这个形势已经发生变化。你可以不买房，对吧？等到退休了再说。或者等到攒够钱了，哎，你觉得我适合在对吧哪个城市生活，我跑到那儿去买一套便宜的房子。也就是说啊，我们要这个适应现在买房的观念，它在潜移默化的在改变。所以无论是开发商还是地方政府还是这个中介，如果不能把握这一点啊，还在按照20年前那种买房的这思路，你这房地产一定是吧没什么这个搞头啊。所以今天啊，咱们就是结合统计局公布的数字。对吧？12月份这个房价下跌，人口呢负增长，新生儿只有790万都不到，这些数字啊就已经勾勒出未来房价的一个走势。这个确实不是以人的意志为转移啊，说你想它涨，你想它稳住，想法是好的。时间对吧？它不支持房价上涨，有没有发现？因为越往后人口越少，那这些啊，给那些炒房的人来说啊，都不是什么好消息，对吧？所以说这个时候还在想着炒房，买一套房就能赚钱，那是20年前。现在啊，要放弃这个妄念，房子纯粹就是住了，就是居住的功能。对牛马来说啊，那些动辄10几万一平的，对吧？几千万的那些稀缺资源，那个也跟牛马没关系，那些有可能在涨。那些有可能有金融属性，但那个跟牛马关系不大。好，这期节目啊，咱们就聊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如果喜欢我的节目，欢迎订阅转发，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谢谢大家。